840舰公开，央视独家探访的海军新型打捞救生船明镜湖船究竟是怎样的存在？为何说它绝非普通的救援船，而是藏着深海掌控力的海上全能救星？而且凭啥全世界只有咱能自主建造使用？现在开始我们今天的主题：840明镜湖舰的硬核第一期。该舰2025年5月底入列，配属在北部战区海军某勤务防救船大队，专门替换老旧的922系列和930系列救生船，并与927型综合员前救生船形成高低搭配。不过和以往专科医生式的救援船不同，它堪称海上全科3甲医院加重型吊车加8人潜艇部队的结合体。其大型起重吊机不但能轻松吊起多辆摞在一起的主战坦克，后甲板的模块化底座更像家用插座，可按需搭载深潜救生艇、水下机器人等模块，适配各类救援任务。而舰上的前置手术室和专用病房还能牢牢抓住救援的黄金1小时，再加上水上水下加压减压设备以及潜水员辅助装备，能全方位覆盖救援需求。甚至这艘舰还是为未来20年深海任务量身打造的。不过840舰的实力可不是纸上谈兵，在北部战区海军某勤务防救船大队组织深海员潜救生专项演练时，840舰就牵头开展深潜救生艇、模拟失事潜艇对接以及水下人员转移装备抢修等科目训练，并精准完成全流程救援作业，有效检验了深海救援实战能力。甚至早在2023年11月，南部战区海军某防救支队开展海上联合搜救演练时，模拟了潜艇失事救援场景840舰同类型的救援装备，更是展现出超强适配性。通过遥控潜水器、救生钟等装备协同作业，就精准完成了对接救援。甚至根据中国军网报道，今年4月2日，北部战区海军某勤务防救船大队联合空军某部开展海上训练时，840舰也是全程参与，并且锤炼了海空协同应急救援能力。而且作为深海救援领域的天花板，840舰的级别堪称全球独一份。目前全世界能自主建造、自主列装、自主升级该级别打捞救生船的，也只有中国。不过截至2025年10月，咱家已有至少4艘同型船露面，其中840舰和822舰已刷号入列，逐步更新海军中近海救援体系，并推动救援模式从单一舰船救援转向海空协同立体模式。可见它的存在不仅是中国海军的定心丸，更是大国软实力的体现，既能守护自身舰艇安全，也能为友好国家提供深海救援支持。此前某国潜艇深海出故障时，我国官方就第一时间表态可提供救援，这份底气正是源于840舰这类硬核装备的支撑。不过840舰的价值远不止于救援本身，其背后的战略威慑力同样不容小觑。它能实现大深度打捞救援，就意味着我国对海底地形水文环境以及深海作业拥有绝对掌控力。这种能力除了用于救人，更能在深海领域发挥多重战略作用，堪称既有菩萨心肠，又有金刚手段。而对于周边某些不安分的邻居而言，它的存在就是一种沉默的警告，更彰显我国维护海洋权益的坚定决心。而且历经苦难的中华民族深知，真正的慈悲离不开硬核实力。840舰的列装和特意公开展示，就既是我国海军救援能力的跨越式提升，也是大国担当的生动体现。